人类总是充满好奇，尤其是对那些无法解释的谜团。想象一下，那些在生活中突然消失的人，他们去了哪里？是像道家传说中那样误闯仙境了吗？而所谓的仙境，有没有可能就是《山海经》里描绘的那个世界？这里是意识觉醒，记得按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上个世纪2战后，美苏2个超级大国展开了一场无声的较量，不仅仅在太空和核武器上，甚至连地质研究也不放过。美国首先启动了钻透地心的莫霍计划，随后苏联、德国、日本也相继加入。然而，这些宏大的计划最终都无疾而终。但奇怪的是，伴随这些烂尾工程，出现了很多离奇的都市传说。据说，当苏联的钻井深度接近13000米时，地下不仅传来了恐怖的哀嚎声，钻机甚至剧烈抖动。接着，一个青面獠牙的怪物从井口中飞了出来，吓得工人们四散奔逃。这个故事听起来荒诞，但它指向了一个古老的未解之谜——地球空洞说。很多人相信地心深处存在着另一个世界，这个说法在国内也有类似的记载。在唐朝，一个叫伊尹克的富商为了在家打一口井，雇工匠挖了2年，挖到1000多尺深，仍不见水。富商不肯放弃，让工匠继续挖。又过了几个月，工匠挖出了一个石洞，他顺着洞口走进去，眼前竟是一片明朗的天空，日月星辰高挂，山峰高耸，琉璃般的石头闪着光，花朵有盘子那么大，山泉如同牛奶般甘甜，如同人间仙境。工匠在大殿前看到2个守卫，他们穿着轻薄的衣物，询问他如何来到此地。听完工匠的叙述，守卫向宫殿内的上级禀报。不久，一个红衣守卫出来，邀请工匠在此游玩。工匠跟着守卫来到一处清泉边，洗漱后喝了2口清甜的泉水，顿时感到一股暖意上头，饥饿感全无。他们继续游玩，看到这里的城市都用金石美玉修建，一座城门楼上赫然写着天梯国3个大字。守卫解释说，凡人修炼得道，都会先来此处精进修为，直到能够进入蓬莱、昆仑、玉京等真正的仙境。当工匠准备回去时，守卫告诉他，虽然在这里只待了很短的时间，但人间已经过去了数十年，原来的洞口已经无法回去，需要向天官禀报才能送他回去。随后，守卫拿着玉简和金印，带着工匠来到一个大殿门口，在念完咒语后，一团风云裹着工匠飘了进去。风停云散，工匠发现自己竟然来到了富商家北面30公里外的孤星山上，他急忙下山。回到富商家中，却得知那位富商早已是300-400年前的人了。当他再次回到古井旁，古井早已坍塌不见。你看，这多有意思！现代影视里的桥段，古人早就玩过了。一个奇怪的地下空间，不仅能让人穿越，还描述了时空流速不同的物理概念。这不禁让人思考，难道古人真的发现了什么秘密？类似的传说在世界各地都有。摩西在西奈山得到神的感召，先知以利亚在山洞里听到神的吩咐，大禹在崖洞中得到伏羲的八卦图，在中山拿到赤水天物灵宝5符。这些神话故事都有一个共同的主线，在某些特定的地理位置、特定的时间和特定的人，能够穿越到所谓的仙境中。这听起来像是古人的愚昧信仰，但贯穿整个人类的墓葬习俗，恰恰是对这种信仰的具体表现。我们都相信，入土为安，才能进入另一个世界，开启下一段轮回。这与我们之前聊到的一个概念不谋而合。在上一期视频中，我们提到，古人建造金字塔、锁龙井等建筑时，选址的方法非常特殊。
利用雷电反复劈中同一个地方的现象。现代物理研究发现，雷电现象可以看作是地球的粒子加速器，它在放电时能产生反物质，而古人建造的这些建筑，其地下结构又能被视为一种天然的攀金陷阱。这似乎意味着，从特斯拉到古人，他们都认为在某些特定的位置上能聚集起强大的反物质能量。那么，他们用这些能量来做什么呢？我们回到神话传说中寻找答案。道家描述的福地洞天，德鲁伊描述的自然之力，埃及法老的冥界与轮回，都与穿越时空的现象有关。这有可能吗？答案是模糊的，因为这是一个被当今学界承认，但暂时没有证据的理论。这就是科学家们苦苦追寻的万有理论，一个能整合电磁力与引力，解释物质起源的理论。从麦克斯韦开始，无数科学家为之疯狂。虽然结果都不如人意，但在寻找的过程中，学界似乎看到了宇宙中属于玄学的那一部分。这部分理论就是卡卢扎克莱因理论。它告诉我们，高维宇宙就藏在我们身边的空间里，但它的尺度非常小，比普朗克长度高一些而已。更重要的是，这个维度似乎对我们关闭了，两个世界之间仿佛有一道结界，让我们始终无法观测到它的存在。然而，古人却似乎认为某些洞穴或地下空间就有打开宇宙维度的方法。在古代，洞有洞悉和洞穿的意思，所以它和通字其实是相通的。这暗示着道家认为某些特殊的地理位置就可以打开与仙界的连接。这个理解从能量的角度来看是说得通的。我们知道微波炉加热的原理，在加热箱内的特定位置上才会出现所谓的热区，食物只有被正确放置在热区才能被加热。同样道理，地球上也有各种形式的能量，来自宇宙的高光射线、地底的辐射磁力等等。那么，会不会存在一种环境组合能聚焦这些能量，从而打开维度之间的界限呢？更深入的想，古人对世界和星象的变化也特别在乎。这是否意味着时间与天体的运动同样是打开界限的关键？这或许才是古人如此重视时间的真正原因。某些维度只会在特定的时间段里对我们敞开大门，所以才有了中元节阿飘上街、春节祭灶神的习俗。如果这个脑洞成立，那么就会有一个更奇特的猜想：既然高维世界的生灵存在，那么大禹治水时制服的蛟龙就未必是在我们这个宇宙维度下发生的故事，它很可能是发生在另一个维度中的。电影《星际穿越》中也有相似的描述，男主掉入黑洞后来到了另一个宇宙维度，并通过引力向小时候的女儿发出了警告。这说明古人与我们对高维宇宙有着相同的理解。那么同样的道理，《山海经》中记录的那些能影响自然现象的奇特生物，是否也是另一个维度的存在？例如，蛟龙能引起水灾，六足四翼的大蛇肥夷则会让天下大旱。我们都知道，《山海经》在很多人看来是一本上古地理杂志，但这些生物究竟意味着什么呢？这个问题要从《山海经》和《山海图》的神话开始说起。上古留下了《山海经》这部经书，但图却不见了。我们都知道，古人著书非常喜欢用图画，例如道家典籍和推背图都是图文并茂。在郭璞版的《山海经》中，他也多次提到图画，说明当时他看到的版本是有图的。同时代的陶渊明也曾描述泛滥周王传，流观山海图，俯仰中宇宙，不乐复何如。这也从侧面佐证，无论是地理方位还是奇珍异兽，都是远古就有的形象，而非后人的臆测。那么究竟是谁出于什么原因要把山海图给删掉呢？
神话传说中，大禹治水成功后，天下安宁。他为了造福苍生，决定以当时的9个诸侯国为背景，铸造9个大鼎，并在这些鼎上刻画出每一州所对应的山川和在治水时遇到的奇珍异兽、妖魔鬼怪，以此来告示世人哪些生物是有害的，哪些又是吉祥的。这样，人们就不会再懵懵懂懂，轻易被鬼怪坑害。于是，他用雄金和雌金铸造了9个大鼎，这些鼎过于沉重，无法被轻易挪动。大禹很满意，他说这样造福苍生的东西就应该长长久久，不被随意搬动。可问题在于，从大禹的神话传说之后，再无人提及要将刻在鼎上的图案公布于天下。如果山海图只是古代的神话表现，那么世人又有什么不可知晓的呢？那些问鼎中原的人，真的只是把那9个大鼎看作是国家信物吗？还是说，那鼎上的图才是他们真正想要守护的东西？根据我们今天的脑洞，如果大禹在鼎上刻画的是一幅能穿越不同维度空间的地图，那么这一切就都能说得通了。三维世界的一切运动，只不过是高维宇宙对我们的投影。就像水中的鱼儿只看见倒影，地上的蚂蚁不知道人类的存在，又或是我们这些愚昧的人类，偶尔看向星辰大海，只发出感叹，却从不认为真实的你我，或许就存在于那璀璨的星光之中。古人找到了进入高维宇宙的方法，甚至还标注出与我们有关的地理方位和奇珍异兽。但人心不古，欲望膨胀后，便有人将其私藏起来，想要据为己用。于是，在这个世界上，就又多了一个令人百思不得其解的神话传说。那么，最后问题来了，你觉得那些吃了蘑菇的同学，到底看见了什么？或者说，真实的世界，到底是他们看见的，还是我们看见的？